所以我们现在先来关心一下降雨的状况哦。那我们可以从我们发警报到目前为止的雨量累积的观测资料，就可以发现，目前最大的累积雨量在花莲县的山区天祥这个地方已经来到620毫米以上哦。另外，在宜兰县的山区、台东县的山区以及屏东县的山区也都来到500毫米以上的降雨。另外，在高雄市的山区也有接近500毫米左右的降雨哦，也显示这个台风为我们带来比较强劲的雨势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如果从未来的定量降雨预报图来看，这样的雨势其实在今天晚上还是会持续的哦。虽然台风正在逐渐的远离，但是因为这个它外围的环流其实是范围是非常广的，所以对我们东半部的陆地还是造成威胁。所以目前针对花莲县、台东县以及屏东县都是发布降雨警戒的。然后我们预估今天晚上仍然还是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会出现，提醒这些区域的朋友们一定要特别的留意。那什么时候降雨会逐渐的趋缓呢？到了明天的白天以及明天的晚上，随着台风逐渐的远离，降雨才会有所趋缓。接下来我们来关心一下豪大雨特报的更新哦。那也因此，我们目前针对花莲县的山区以及台东县的山区是发布超大豪雨的警戒。另外，在宜兰县的山区、花莲县的平地、台东县的平地以及屏东县以及高雄市的山区是发布大豪雨的警戒。另外，在宜兰的平地、台北的山区、桃园的山区，还有台中、南投的山区，以及屏东县的平地，还有恒春半岛、兰屿、绿岛这些地方也是有豪雨警戒的。提醒这些区域的朋友们，一定要特别留意降雨的情形。接着我们来关心风势。台风昨天是比较接近的哦，所以各地的风势都有比较明显。那今天随着台风的远离，各地的风势逐渐都有小下来。不过目前在桃园以北、整个东半部地区，还有恒春半岛，另外在高雄以及屏东的沿海的地区，都还是容易会有8到9级以上的强阵风。那包含离岛的部分，目前也都还是会有8到9级的强阵风。那这样子的状况，可能要等到台风更加的远离，这样子风才会比较小下来。接着我们关心浪的部分过去这段时间海面上浮标的观测，我们可以注意到东沙岛浮标，因为目前台风的中心正在东沙岛上空所以东沙岛浮标也已经观测到10米的浪高。我们要回到花莲光复乡马太安溪堰塞湖，刚刚传出了严重的溢流事件，黑色的滚滚泥水都冲入了光复市区。那么根据在地议员解析了解，可能最大值将是现在这个时刻。那么最新消息传出，有民众2度失联，还有多数民众受困。那么针对这些受困的讯息，它是否是真实的？而同时消防局这边紧急应变的措施又是什么？目前东森新闻线上连线花莲市消防局的副局长李荣胜，副座您好。你好。对啊，各位观众大家好。副座，现在民众都非常的关心在光复这边的情形，我们也看到了有许多一名妇人穿着橘色衣服受困抱住，目前这位民众救了出来没有？那我们从下午5点的时候接获整个光复乡的一些案件的一个受理是。那总共有66个案件那目前有受困的有71个民众那目前失联的状况有2位了那目前电话还是持续的一个进到我们的灾害应变中心来报案。那我们目前也在光复糖厂设立了一个我们的前进指挥所，由县长徐县长在现场坐镇指挥了是。那目前的案件里面，大部分都是民众在垂直疏散的避难的一个范围所以他们目前是虽然受困不过安全上还是可以做一个避难是。那目前最主要有失联2个部分我们目前还在做一个调查中。那也在整个一个搜救里面因为整个河水溃体的部分因为水流蛮湍急的那我们现场的橡皮艇跟我们的救难人员目前也极力的在前进
这个民众受困的一个点来做一个抢救了。是那目前我们已经动用了各项的一个动力艇以及非动力艇那目前都集结在我们的光复乡公所糖厂的一个前进指挥中心里面，然后。是。那目前我们最需要的还是船艇的一个资源对。那目前总共有宜兰、台东，还有我们花莲红十字会，还有一些民间的一个水上公司像那个向上以及东海，那目前已经在集结资源船艇的一个一个处理了那总共有目前统计的话，总共这个资源总共有总共有21艘的橡皮艇，以及大约有50位的那个搜救人员会到现场去做支援。那以上是我们目前的一个搜救跟救助的一个状况。是，刚刚副总您提到还有66位民众受困，目前以您所掌握的讯息，这些民众都还是维持着安全的状态吗？都有充分的掌握吗？总共有71位民众71位受困，对，那目前都已经掌控中，而且我们有电话跟他联系了是，那目前失联的这2位民众掌握到了吗？目前还在追踪，我们还在追踪。是，刚刚副总也提到了，除了有情境指挥所之外呢，现在在新北市以及台东这边有分梯次，将会出动水域的专责人员运送各式的水域装备。那么以目前副座手上相关的水域搜救的设备，是否还需要什么样更进阶的需求？可以透过现在在画面上公布周知呢？副座，我们目前还是以一般的无动力的橡皮艇以及动力橡皮艇为主是，然后可能就是需要一些救生衣，还有一些绳索。好，是的，副座，我们非常清楚，现在需要各个县市进行水域装备的驰援。有没有救生艇？这个白色车子里面有人，他现在被冲到那个光复国中棒球场，然后水现在越来越大了。惊险画面就带您直击这个花莲马太安溪桥断桥的现场。受到画家沙台风的影响呢，马太溪流是溢流，滚滚的泥流夹杂土石树枝，水势相当的大，而且湍急。现在出现更大的状况，就是马太安溪桥挡不住上游冲刷下来的泥流，在湍急水势冲击下，就在稍早，东森新闻直击到马太安溪桥直接被滚滚的泥流给冲断，而且直到现在，溢流的强劲溪水还在持续冲刷当中。其实从11点开始呢，马太安溪桥就出现溢流情形，现场看不但是惊险，如今更直接冲断了马太安溪桥。而这个马太安溪上游呢，在今年7月因为大规模崩塌，所以形成了一个堰塞湖。这一次受到台风降雨的影响而溢流，只是没想到竟然直接冲断了马太安溪桥。所幸在断桥前，警方已经进行了封路。而这一次的溢流受影响的包括有花莲10个村落6000人左右，所幸也都已经提早进行撤离。丰市大道镜头均不停上下晃动，基隆潮境公园岸边还时不时溅起浪花，伴随着呼啸风声，大浪不断拍打上防波堤。新北万里野柳一带23日上午雨势同样惊人，强台画家沙外围环流又广又大，雨势炸大台北地区。新北新店建国路风大到把机车吹倒，北台湾包括大台北、北海岸、东北角还有宜兰受到骤雨影响，台北南北两端风势最强。那东南风上来了之后的话，配合台湾的这个地形那一方面是它跟整个中央山脉的这个走向它相交的这个角度会比较大一点，后面有比较显著的这个降雨。中央气象署也针对北基桃发布豪雨特报，尤其新北山区、三峡、石碇、坪林、平溪，预计短时强降雨可能超过每3小时100毫米。但不止雨势比预期还要大，风势也非常
强劲。外围环流影响的时间还是蛮长的哦，雨要一直下到明天。那风力的部分的话，今天在台湾的南北两端都还是会有比较强的这个阵风哦。阵风目前的预估大概就是8到10，大概到今天白天入夜之前哦，应该都还会有这样子的这个阵风发生。专家提醒，新竹以北的沿海以及桃园跟大台北地区，23日白天可能出现8到10级的强阵风，空旷地带风力也会更大，外出务必小心谨慎。新闻生活中心综合报道。